鱼丸在我国分为很多种，从做法上分，有普通鱼丸、章鱼丸、高汤鱼丸和被大家称为金黄色海鲜炸弹的酥炸墨鱼丸等。从地域上分，有福州鱼丸、晋江深沪鱼丸、温州鱼丸、潮州鱼丸、台湾鱼丸、三沙鱼丸等。您别看鱼丸的种类这么多，这么繁琐，但总体上它们可以区分为两大类，是带馅的和不带馅的两种。带馅鱼丸比起不带馅鱼丸，在做工上更加复杂，口味上更加丰富。其中带馅鱼丸又以福州鱼丸的名气最为响亮，口感也是最为鲜美，所以我们就以福州鱼丸为例，介绍一下鱼丸的制作。福州鱼丸是以鱼肉做外皮，以猪肉或虾等做馅儿制成的丸子。福州鱼丸制作精细，制作考究，皮薄均匀，色泽洁白晶亮。福州鱼丸以其清香松软、细嫩润滑、只闻鱼香不觉鱼腥等特色享誉盛名。由于福州临海，水产丰富，所以福州鱼丸主要有鳗鱼丸、鲨鱼丸两种，当然也有少量的淡水鱼丸。下面我们就以鲨鱼丸为例，来为大家展示鱼丸的制作过程以及其中的细节。鲨鱼丸除了具有其他鱼丸的特色之外，最重要的是它嚼起来比较松软细嫩，所以更加适合老人和孩子食用，这就要归功于鲨鱼丸的主料鲨鱼了。鲨鱼丸的制作主要以小深鲨为主，选择小深鲨的原因，首先是因为它的肉质细嫩鲜美，另外一个重要原因是因为它的鱼刺比较少，全身上下除了一根脊柱状的鱼刺，几乎就没有别的鱼刺了。挑选好的小深鲨，我们先要进行简单的处理。首先就是要将整个小深鲨的头和尾等鱼肉少的部分切掉，然后将鱼身切成两半，再将小深鲨鱼的鱼刺用刀取出。由于它只有一根脊柱状的鱼刺，所以取鱼刺的方法就是用刀沿着这根鱼刺慢慢地将其剔除干净。鱼刺处理完之后，我们就要将小深鲨的鱼的皮去掉了。去皮的方法也很简单，就是用比较锋利的刀一点一点地将皮和肉割开，割的时候要注意力度，不能太重也不能太轻，太用力就会使鱼皮中途被切断，太轻的话就会使鱼皮上多带肉，且不易使皮肉割开。最后我们再将去皮后的鱼肉切成小块，肉块的大小以方便放在绞肉机里为标准，然后我们将肉块放在绞肉机里面绞碎就可以了。我们也可以直接买那种已经去皮的鱼肉，然后再进行切小块绞肉的操作部分，当然味道上就没有那种买整鱼自己处理的鲜美了，因为一般去好皮的鱼肉都是冷冻的鱼肉。打浆是制作鱼丸的一个重要步骤，鱼丸做出来是否好吃主要看这一步的制作。打出的浆主要是用来做鱼丸的外皮，也就是包裹馅料用的。首先我们将绞碎的鱼肉、冰块、淀粉、精盐、料酒、味精、鸡蛋这些原料准备好，按照150:85:80:6:13:3:4的比例称好，放在旁边，然后将绞碎的鱼肉倒进搅拌机里进行搅拌。大约10分钟之后，搅拌机里面的鱼肉已经成了糊糊状。接下来为了让鱼丸浆呈现出我们所要看到的成品那么晶莹细滑和水嫩的状态，
就需要往里面加入淀粉了。这里要配合淀粉与鱼肉的融合，就需要先加入另一种材料，冰块。冰块的加入使鱼丸浆既不容易坏，又能够更加有韧性，更加松软，同时又相当于往里面加了水。但是冰块与淀粉不能够一次全部加入，需要按比例分次加入。第一次加冰的量为冰块总数的四分之一，加完冰块后再搅拌十分钟左右，使刚才加入的冰块得到充分的吸收，我们就可以开始加入淀粉了，同时配合着进行第二次加冰。加冰要跟加淀粉一起进行，就是加一些冰块后再加入一些淀粉，再加些冰块后然后再加些淀粉。这次加冰的量也是冰块总量的四分之一，加入淀粉的量是淀粉总量的二分之一，然后大约搅拌五分钟后再重复加冰和淀粉。这次我们要将淀粉全部加完，然后再加入剩余冰块的一半，最后再将其他的调味料全部放进搅拌机里搅拌。边搅拌我们便把剩余的冰块陆续的全部放进去一起搅拌，这样不断搅拌不断加入冰块和各种调料的目的是使它们能够得到充分的吸收，而且会使得鱼丸浆更加的均匀细软，最后再任其搅拌大约二十分钟左右就大功告成了。猪肉一般选择五花肉，因为五花肉肥瘦间隔，它的瘦肉最嫩最多汁，且久煮不柴，它的肥肉遇热易化，这样做出来的肉馅儿就既不油腻又会很松嫩，做鱼丸的肉馅儿是再适合不过了。料选好了之后，我们首先将猪肉切成一些个小块，块的大小没有什么严格要求，手掌大小就行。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方便将猪肉放在绞肉机里面，将猪肉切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将其放在绞肉机里了，猪肉很快就被绞碎了。将猪肉绞碎之后，我们就可以往里面加入各种调味料了。这样的就是加过调味料的鱼丸肉馅成品。那么怎么才能将它做出来呢？首先我们先准备好所需要的材料，绞碎的猪肉、葱花、酱油、精盐、香油，然后将它们按照150:1:3:6:2的比例来进行搭配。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拌馅了。我们先将绞碎的猪肉放在搅拌机里搅拌，大约十分钟，我们就可以往里面添加葱花、酱油、精盐、香油这些调味料了。放完调味料之后，再进行15分钟的搅拌，肉馅就做好了。经过这么长时间的搅拌，肉馅就会变得既硬又松脆，再加上放入了各种调味料，味道就会更加的鲜嫩了。鱼丸馅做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包鱼丸了。首先我们把所需要的东西，鱼丸浆、猪肉馅这两个最主要的食材准备好，然后用包鱼丸特用的勺子做工具，再在旁边准备一盆凉水用来放鱼丸。记住一定要是凉水，因为凉水可以使包好的鱼丸保持形状且不会粘连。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了。看，这个过程很简单，就是将盘子里面的肉馅儿挖一勺，然后塞进手中的鱼丸浆中，然后再用手中的鱼丸浆将肉馅儿包裹成丸，再将包好的鱼丸放在凉水里。尽管如此，但是其中的细节还是要注意的。首先就是我们要双手结合得很默契，另外就是要保证手中一直有鱼丸浆，最后就是肉馅的量要把握好，一般一个鱼丸大约一勺左右的肉馅。包鱼丸这个过程一般都是手工操作，所以能否把鱼丸包得既好又美观，主要还得凭经验。正所谓熟能生巧嘛，
这跟我们平常在家里包饺子是一个道理。为了使鱼丸更加有弹性且更方便存放，包好的鱼丸要马上放在锅里煮熟。我们要将刚才包好放在凉水里的鱼丸都放在锅旁边，锅里是我们事先烧开的水，然后我们将鱼丸倒进开水里，这时鱼丸还没有煮熟，所以它们是沉在锅底的。等再煮上一会儿，我们就会看到鱼丸一个一个浮出了水面，这时候的鱼丸就已经煮熟了。这时我们再用罩里稍微的搅拌几下，就可以将鱼丸捞出锅了。煮鱼丸这一步也就弄好了。煮熟的鱼丸为了使其更加的方便存放，而且迅速冷却，最好要马上用风扇等器具进行吹干。吹干后的鱼丸常温下只能存放一天，冷藏的环境下能存放三天左右。但如果我们是要马上吃的，就不用吹干了，直接可以进行下一个步骤了。煮熟的鱼丸可以直接吃，但是一般吃鱼丸讲究味正汤圆，意思就是吃鱼丸最好能用高汤将鱼丸再煮一次，然后就着这煮过鱼丸的高汤边喝汤边吃鱼丸，一起将这美味的鱼丸细细的品尝。那么这煮鱼丸的高汤到底是怎么做的呢？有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呢？其实这煮鱼丸的高汤和我们平时所知道的高汤是没有什么区别的，就是将猪骨头放进水里不断的熬煮，然后再在汤里放些食用盐调味，熬煮的时间越长，味道就会越好越浓。现在我们来为您讲述一下制作鱼丸的最后一个步骤，就是进行二次煮鱼丸。二次煮鱼丸就是将已经煮熟吹干的鱼丸再用高汤煮一次，一般煮上大约2到3分钟，捞出来的鱼丸带上高汤放在碗里，然后我们再用一些葱花、精盐、醋等进行辅助调味，看，这样的鱼丸就是最终的成品了。